是桃子。这个视频呢，又是一个新书开箱。我知道你们都特别喜欢看新书开箱，对不对？然后我现在又攒了40多本书要给你们开，应该是我有史以来开过最多的书了。那你们知道，因为我拍读书视频的话，其实经常会有出版社的编辑同学啊寄给我他们的新书。那我这次呢，也在编辑们给我推荐的新书里面挑了一些我喜欢的，以及我自己最近新买的新书一起呢来跟你们开箱。那还是那句话，因为新书开箱里的书我都还没有读过，所以我只能是给你们介绍一下它大概讲了什么内容，或者翻一翻里面是什么样子，以及这本书为什么吸引我啊之类的。如果你们想看这本书具体的书评呢，也可以看我每月最后的读书总结。就其实我自己也特别喜欢拍这种新书开箱的视频，因为每次拍视频之前，其实我都会花大概一下午的时间去捋一捋我最近的新书。那每次回过头来摸这些新书的时候，就觉得太幸福了，就那种都是我的宝贝儿，就每一个都很喜欢的感觉。小杜老师今天下午光数书就数了3遍。其实我这边的沙发整个排满了书，它按类别摞成了一摞一摞的。跟大景说，那我们统计一下今天晚上到底要拍多少书吧。然后我就数了很多遍。其实我知道，就是我已经数清它有多少本了，但是就觉得好爽，所以就一遍一遍的数，把它那个摞换一换顺序，再重新再数一遍，就很开心。第一本书呢叫做《新汉布什尔旅馆》。它的作者非常的有名，是约翰·欧文。如果你对他还不熟悉的话，应该对他的其中一部作品很熟悉，比如说《苹果酒屋的规则》呀，《独居的一年》啊，《盖普眼中的世界》啊等等。看书评，有人认为这本是他就是所有作品里最好看、最优秀的一本，就让我非常的期待。而且我特别喜欢它这个封面，就是莫名的不知道为什么。它这个故事大概讲了什么呢？后面呢我给你们念一下。他说，我父亲有2个幻想：第一，熊能够以人类的方式生存；第二，人能够在旅馆里度过一生。在他19岁那年的夏天，父亲买下一头名叫缅因州的熊，花了他$200，还有行李箱里最好的几套衣服。他带着这头熊卖艺，攒够了去哈佛的学费，直到这头熊被一个男孩用枪击中了脑袋。就觉得这个故事非常有意思，它的设定。那生下我们后，父亲卖掉了母亲的老宅，将镇上的女校改造成第一家新汉布什尔旅馆。从它开业的第一天起，我们的人生就像旅馆中那些用链条锁住的桌椅一样，被固定在了这里。就总的来说是一本我会非常期待的小说。接下来这本书是一本非虚构的故事，它叫做《优雅的守卫者》，是关于人类免疫系统的故事。这个因为现在特殊环境的原因，其实我对这一类书也还挺感兴趣的。那这本书是通过对4名患者的案例研究，就有点半科普，然后半继续这件事情的那种免疫学的一个故事。一名绝症患者从坟墓中复活，一场抗击艾滋病的医学奇迹，2名患有自身免疫性疾病的女性发现自己的身体在攻击自己。那这本书通过介绍长达数个世纪的科学探索，独特地将这些动人的个体故事编织在一起，解开了我们疾病和健康的奥秘。我觉得这种就是有点医学、有点科普，然后又很感人的故事，真的非常的吸引我。下一本书，这个是我不知道为什么莫名看封面就很有好感的一本书。这本书呢叫做《理想人生》，它其实讲的是就是主人公20岁生日那天，鼓足勇气向青梅竹马的维多利亚告白，不料一口被拒绝，他心如死灰，决定告别这个世界。然而当他再次睁开眼睛的时候，他已经过了21岁的生日，1年的时间就突然就过去了。所幸就是他那个青梅竹马维多利亚守在他身旁，并深深爱上了他。夜幕降临，他又昏昏睡去，再醒来的时候又变成了他23岁生日。它上面写的是非常精彩，并且是比较感人的那种书，但对于我来说，其实它有一丝悬疑故事那种吸引人的力量在。我以往读过就挺多这一类型的小说，我都还挺喜欢的，而且这本书整体不是很厚的一本，我觉得应该是一个不错，然后也比较轻松的阅读。
接下来呢是2本诗集，其实我以前有一段时间还蛮喜欢读就是现代诗的，但那个时候好像还没有开始分享读书的心得啊什么的。那这2本书是来自林婉瑜，台湾的作家，然后他还出了挺多本诗集的。这2本呢都是关于爱情的诗集，然后我翻了一翻，是我喜欢的那种类型。我从来没有读过爱情诗集，我读过的诗集都是和生活相关比较多，所以这个我还挺期待的，然后应该也会在近期给你们分享一下吧。接下来一本书叫做《扑火》，它的作者其实最开始给我一点迷惑性，因为它作者叫做张天翼。我不知道你们以前小时候可能和我差不多大的人有没有读过张天翼的书，写了非常多很有名的儿童作品，比如说《宝葫芦的秘密》啊什么的。但是这个我当时以为是同一个张天翼，我在想说，哎，他好像出了一个不同题材的书。后来我发现这个是一个当代的青年女作家，就是只是同名而已，就是有点乌龙。但是我对这个书还挺感兴趣的。它里面其实是这11个古怪、执拗、不妥协的人的故事，而且我看它里面的各种想法真的就是天马行空，极具想象力，就是那种超级夸张的那种幻想，完全无边界的那种，这种是我非常喜欢的。想当年有一段时间，我非常想自己写书，就不是手账书啊，因为我有出过手账书嘛，我指的写书是写故事。然后那个时候我想来想去，我最感兴趣或者是我最想写，或者我觉得我能写的就是这种无边际想象的故事，就试了一段时间就放弃了，就还蛮累的。他说，对体味异常敏感的女子执着于寻找一个体味特别的男子，终于在外省的一个坟前找到了。就他是那种比较光怪陆离的，然后他还有一个故事是关于高智能机器人的，我觉得这本书还挺吸引我，觉得还挺有意思。下一本书呢叫做《印度放浪》，我看这个书名就非常吸引我，它是一个作者的一个算是旅行文集，一个日本人写的。他其实是放弃学业来到了印度，然后走遍印度的城市、乡村和市集，追探生命的真相与本质。它里面有很多非常短的段落，就是一些比如说他和别人的对话，或者是突然间看到的一个场景。然后整体来说，我其实特别喜欢这种类似游记，但是一定要写的有意思的这种故事书，就你可以跟着作者有一个不一样的探险。因为通常写这种书的人，他们的旅行一定是特别的，就不会像我们平常中规中矩一样。所以他可能去过的地方，其实你已经去过了，但是你会发现他的冒险和你的完全不一样，他遇到了非常多很特别的事情。下一本书太感兴趣了，你知道吗？这本书出来了以后，我就太想看了。就你们知道我最近特别感兴趣猎巫女巫的书，我已经看完了一本就是这个主题的书，之后会跟你们分享。这本呢叫做《猎巫塞勒姆1692》，它其实也不是一个虚构故事，它是非虚构的，就讲了那段时间的历史。那这个塞勒姆其实就是一个著名的塞勒姆的女巫审判案，是当年非常震惊历史的一个案件吧，就关于猎巫的。然后我之前 mark 这本书的时候，豆瓣也有小伙伴私信我说它的话剧也很好看。接下来一本书叫做《教授与疯子》，是一个就是非虚构的记叙系列，它其实讲的是牛津英语词典诞生的过程，而且它不是一个非常令人愉悦的故事，甚至是有点悲伤的一个故事。在1869年深秋，牛津英语词典的主编莫里博士从牛津动身去见一位叫麦纳的神秘人物。20年来，此人工整而有条理的词条给了他源源不断的勇气和希望，将他从纸与墨的暴风雨中拯救出来。所以他们两个就一直有书信联系，却从来没有见过面。这里突然想到了查令十字街84号。然后当这个博士满怀恭敬地到达目的地后，却吃惊地发现，就是对这个词典贡献最大的这个志愿者是一个被关在疯人院里的杀人犯。然后他底下还说，就是牛津英语词典成为了英语语言的至尊，
但是这个麦娜就是这个疯人院里的杀人犯和这个莫里博士的故事，其实很少有人真正了解。在历史的尘埃中，他们真实而隐形的活着，所以它其实是一段真实的故事。接下来的这本书，我觉得特别的好玩。其实我从来没有看过类似的书，它叫做《罗密欧或朱丽叶》。它是一本游戏书，而且很厚，它里面加了很多东西。我知道它怎么玩的吗？就是它是根据这个经典的罗密欧与朱丽叶的故事做一个大的背景，但是就是作者给了它非常多延伸的可能性。那你呢，就当玩游戏一样，你要先选择一个故事里的人物，然后呢，你就往下读，就特别像是那种互动视频。你们不知道玩过没玩过？就是你看了一段时间之后，他会给你出一个题，说如果是你接下来会怎么做 ？A 是什么 ？B 是什么？那如果你选了 A，那你就翻到多少多少页，然后你就继续下一个故事。它就会有不断的分岔路口，让你完全重新塑造一个罗密欧与朱丽叶的故事。所以每一个人他看到的是完全不一样的故事。我看介绍好像这一整本书你可以有100多种不同的故事结局。接下来的这本书我非常的喜欢，名字也很喜欢，它叫做这样就能辞职了。我估计很多上班族听到这个词就会觉得哇，戳中内心，好想看看，是不是很好奇？那这本书的作者也非常有名，他是安倍夜郎，就是深夜食堂的作者。就是这本书相当于是他从还没有当漫画家到成为漫画家这之间写的一些小的随笔吧，然后讲了他这些年遇到的事情。他还蛮励志的，他说找到一个合适自己的位置，一个能够细水长流走下去的方向，我用了20年呢。然后他说，在成为漫画家前，我是一家广告公司没人注意的导演，唯一的乐趣就是画漫画。我只要一有空就画个不停，画着画着心想，也许可以辞职做一名职业漫画家吧。然后他在公司工作的快第15年，他画了100张4格漫画拿去投稿，心想获奖以后他就可以辞职了，但不料根本没能入选。后来我又画了100张3格漫画，想着这部能卖出去就可以辞职了，结果还是未能如愿。灰心丧气的几年中，我依旧没有丢开画笔，一部32页的漫画反反复复画了3年，直到有一天我在小酒馆接到电话，安倍先生，恭喜您获得了新人漫画大奖这样就能辞职了。我觉得他说的很轻松，但是我觉得这个在我看来是一个很好的追梦故事。这本书我也觉得很有意思的一个设定，它叫《桌上的猫和狗》。我在书店看到的时候，我就觉得哇，这本书太有意思了。它的作者是安西水丸和和田成。就是安西水丸，我不知道你们熟不熟悉。我之前分享过一本书叫《东京美女散步》，就很厚的一本粉粉的书，就是他的书。那这个书呢，算是他和他的朋友一起写成的。那里面的画风呢，也和那本其实不太一样。而这本书特别有意思的一个什么设定，就是把奇奇怪怪的小玩意儿摆上桌，然后让田成和安西水丸这对老朋友在同一张纸的左右两侧分别描画。就相当于是我给你一个关键词，比如说吉祥物，那你根据你的想象，两个人画出他们心中吉祥物的样子，然后两个人再轮流讲述一个关于这个事物脑洞大开的小故事。这本书呢，从装帧我就很喜欢它。这本叫做《日本四季》，它整个有一种版画藏书票的感觉，有没有？而且它的这个纸，封面的纸，它是那种艺术纸，有点凹凸纸浆的那种，非常非常非常的好看。而且这个是我很喜欢的译林出版社的，就是之前不是开那个旧书的时候也开过一本叫《我与译林》嘛，它是一个中国人写的，作者在细细的回忆移居日本内陆小镇3年的一些日常的居家生活，他想找到最真的日本，记录日本小镇的生活点滴，还有在与普通的日本人真挚的交流中，就是感受他们的日本文化。我觉得它里面讲的很多东西都很有意思，比如说它是按四季讲的，春天有桃花女儿节呀，夏天有日本汤的滋味，还有仲夏夜之鬼，
秋天有浮世绘，然后冬天呢有一场日本雪、取暖季节等等等等，是那种类似杂文、散文的，是我非常非常喜欢的类型。它里面的插画都很好看，全都是版画风格的。虽然插画不是说特别的多，但是经常在这个小角落有这么一个小小的版画感觉的话，就总体感觉非常的温馨的一本书。接下来一本书呢是蒋勋的生活实讲，这个应该是一个新的封面，很好看。它上面也是那种特殊纸，然后上面有撒那种闪闪的东西，在视频里面应该看不出来，但是整体看很细腻。其实像这种散文类的我还蛮挑封面的，我喜欢封面特别好，然后摸起来手感特别好的，不知道你们是不是也这样。这个也算是它的一个文集吧，短文集，讲了一些比如说新价值、新伦理、新信仰、谈物化、创造力、文学力、爱与情、新时代等等等等，对于这些事物或者是这些观念的看法，以及就是根据他自己生活中的一些事来探讨这个社会的一些现象什么的。接下来的几本书呢，就不能分在什么故事类了，它就是有点小哲学，就是哲学或者是生活小哲理的书吧。前2本呢是都是来自松浦弥太郎的书，一本叫做100个工作基本，一个叫做孤独的150个信念，他们的形式其实是类似的。我以前也读过它类似这样子的，就100个什么什么的书，它其实都是这样，就跟那种日历似的。排版很稀有，就是100个嘛，然后左边先说一个总的一个观点，然后右边再就是具体阐述一下。他的书呢，我有一些还蛮喜欢的，但有一些呢，我就会觉得有点矫情和雷同，所以这2本其实我不太知道我会是什么看法，所以到时候大家可以看我的读书分享。那这个孤独的150个信念，他给了好多就是小书签样子的，看正面还蛮恐怖的，因为这5个上面写的都是献给孤独的你，我想说我有多孤独。然后它背面呢就还好，就是它是摘取了书中的一些小信念，所以就给你可以当书签什么的。但光看正面觉得我真的是一个非常孤独的人，就需要献5张彩虹孤独卡给我。接下来的3本书我真的太喜欢了，它是一系列书，叫《论好运》、《论行走》、《论爱美》，它们都是哲学的小文章。哇，就是这个书你知道吗？莫名它的封面是这种极简的感觉，我很喜欢。其实我在微博有 po 这个的图，它里面每一个都有烫金的元素，纸也是我喜欢那种不是很厚重的那种纸，就拿在手里轻轻薄薄的一本，好舒服，好喜欢。就这3本书是不一样的作者哦，他们谈论的方向也完全不一样。这套书呢，对，具体还没法跟你们分享，等我看完再说吧。接下来呢是几本漫画，一本是噔噔噔噔残念猫2，我之前有强烈给你们推荐过残念猫1，对不对？不知道你们还有没有印象？就这个猫简直太可爱了，然后它有个小兔子，就他们2个真的都是这种4格，然后基本上没有什么对白，但是呢它就展现了你日常中的窘态，就特别的能引起别人的共鸣，并且它就是在囧里面超级可爱，然后画风简直就是最惨的一只猫，但是又最可爱的一只胖猫，我就好喜欢。接下来的2本呢，不知道你们熟不熟悉，它叫做《小森林的上下》，就这个日本电影我是非常非常非常喜欢，我自己看过超多遍，而且我之前还专门截图，然后弄了很多长图发到那个微博，因为我觉得它每一帧的画面都好美。这个漫画我不知道是电影先出还是漫画先出，但貌似是先有这个漫画的。它这个漫画里面的这个女主和这个实际的演员也感觉很像的样子。它里面是那种黑白风的漫画，其实故事应该差不多了，就是在讲那个女主日夜耕作，然后做好吃的，然后那种非常安静美好的生活的感觉吧。
接下来的一本书呢，叫做《纵深入山海》，我很喜欢它的名字和封面。那这本书的作者呢，写的另外一本书《自在京都》，在我前几个新书开箱里，我也有给你们开过。它是那种偏旅行文集的书。这本书他说是在日本5年行山与巡海的日常，它里面讲了很多，比如说关于海，镰仓永远是夏天，人们永远在恋爱。冲绳在大海和群星相遇的地方，等等等等，就关于海的一些旅行故事吧。还有行山，奈良人得山中且听风吟，还有北海道时时在一个梦中。下一本书等等又是本多沙织的书，其实我在很多次读书分享都有分享过他的书，上个月推荐过一本他的书吧。我当时说就是他所有的书我看过，我都觉得看起来让人非常舒服，然后我非常喜欢，没有哪一本是我觉得看起来很难看很水的。这本叫做《亲身生活》，然后也是那种收纳整理然后断舍离极简类的书。我看了一下，和我之前看过的类型还蛮不一样。理想的工作间是一个韩国人写的，就是各种手艺人呐，然后有趣的人的工作那种 studio 的感觉，而且他很贴心，他按不同的房间尺寸有做分类，比如说4平以下、5平啊、6平啊什么，或者更大一点。然后每一个平数它都对应了几个不同的工作室，比如说有一些手工食品工作室、照相馆、咖啡工坊、花艺工作室，日常他在工作室的日程安排，还有怎么想开的这个工作室的一个小采访，还有一些比如工作室里放的小东西，以及一些小的装修 tips， 就希望哪一天我也可以有一个自己的工作室。接下来的这本书呢，叫做《我的小阳台四季有花》，它就是一个关于养花的比较实操性的书，就是图文的那种。它比如说给连仙人球、绿萝都能养死的你，是我没错。还有什么小阳台的春夏秋冬，有新手四季应该种什么，然后最开始给你介绍一些，比如怎么选土、怎么施肥，然后怎么去修剪才好，很实操的一本书。但是唯一一个我认为小缺点，目前看来是我觉得它的图拍的不是特别的美丽，就是它比较直男式的风格，非常像一个科普百科的那种感觉。拍植物的时候就是一个植物的大头照的感觉，没有特别多好看的那种布景。接下来的2本书，明天也是小春日和，还有每天都是小春日和，这2本书真的在我的想读列表里面很久很久，好几年了。它都是图文的形式，介绍了一个老夫妻的那种田园生活日常，就里面讲了很多他们4季的食谱，以及4季家里面是怎么布置的，还有他们的菜园啊等等等，就是我特别喜欢的那个类型的书。下一本呢，其实它是一个文字的书，但我也归于这个了，就是有点经管类型的书，叫做4季酒店经营哲学。那这个呢是4季酒店的创始人写的，讲述了自己的成长和创业的经历，还有4季酒店怎样一次次度过危机，最终成为全球顶级酒店集团的传奇。接下来呢应该是一个 MOOC， 我第一次读这个的 MOOC， 叫做物外，它就是寻访世界各地的一些，比如小木屋啊，还有一些自然的人的一些生活方式啊，这种户外的。而且这个杂志我之前有翻过，我印象特别深，就是他们的图拍得非常好，排版就很大气的那种，很多大图，所以我觉得这种书内容可能在我心里是第2吧。然后它整个拍摄的这个照片是很值得我去参考借鉴的，以及这种书我其实一般买来就会想平时拍点什么生活中的东西啊，什么也可以拿它做这个道具来搭一下，因为它很漂亮嘛。接下来呢也是一个 MOOC， 叫做古物。这个月我其实也读了一本古物的书，我在这个月末会跟你们分享。这个书我觉得摄影就更加好看，就它其实也是探访世界各地，然后有一些采访，每一次根据不同的主题。这个书对我来说文章也是其次的，可以看出来它的排版其实大部分都是图片为主的，文字穿插在里面比例不算很高，但这个作为拍照的背景真的太适合了。接下来的这本叫做《永远的波特彼得兔的妈妈》，
就是彼得兔，我不知道你们熟不熟悉，其实就是前2年我去英国的时候，因为湖区是这个彼得兔的故乡吧，然后那边有一个彼得兔的博物馆，我当时还去了来着。有很多珍贵的照片和这个文字结合，讲述了这个彼得兔的形象是怎么诞生的，以及这个彼得兔的作者他的人生故事吧。我觉得这里面的一些手稿非常有意思。接下来的这本书呢，叫做《书店时光》。就了解我的人应该都知道，我特别喜欢这类的主题，而且最近也看了这一类主题书，之后也会跟你们分享。那这本呢，也是探访了世界各地有名的书店，然后有很漂亮的图和文字。但这种书就是我对文字还挺挑剔的，不知道是不是我喜欢的那一类文字。自我领导力，然后它其实就是讲的高效领导者要知道怎么去领导自己，就也是一些关于比如时间管理、项目管理，还有一些思维方式的书。因为我最近其实因为想研究不同的手账体系嘛，有大量的多读一些这一类的书，关于时间管理，所以对这个书很感兴趣。哎呀，真的是举铁！哎呦我的妈呀！首先2本大部头真的很厚，而且它是铜版纸的，我真的是这样可以练习臂力，有没有？一本是电影通史，一本是时尚通史。我当然是对这个时尚通史更感兴趣。它是按时间顺序讲了历史上各种，就是全世界各个时期的一些经典的服饰，比如说英国绅士啊。然后什么中山装呀、仿男士女衬衫啊、明治时代的服饰啊，就有介绍那个时候的历史以及那时候就是服饰的特点，还有发展的一些过程，非常非常喜欢。电影通史，它也是按时间顺序讲了很多经典的电影，而且它这个电影它会介绍这个导演的平生，还有一些它的经典画面。它的故事，然后一些背景资料吧，然后也有非常多的电影插图。建筑家安藤忠雄，哇，每次说安藤忠雄，我就想起来我还有一本他的书还没有看，就又有负罪感了。就这个书是以他的人生履历和建筑思考，书中收录了100张珍贵的私人照片、建筑照片和手稿。就他这个人也非常的神奇。他最开始只是一个默默无闻，只能躺在事务所地板上发呆打滚，到处找空地幻想建筑样式的非科班出身的建筑师，就是通过他自己的努力变成了一个非常杰出的建筑大师。我觉得他还蛮励志的。它里面的图都是这种黑白的，但是图真的很多，照片很多。然后我因为也一直想多了解他一些，所以还挺期待这本书的，而且还送了一个活下去的韧性。安藤忠雄口号似的贴在书桌前。接下来呢是 DK 的书，我很喜欢他们的书嘛。蘑菇大百科，真菌狂热分子的不二之选，收录450多种蘑菇，涵盖常见品种与新发现哦。在它这里面就是大量的蘑菇的图，然后有讲它们的各个部分，然后里面有很多珍稀的品种，还有它们的一些生长环境啊，什么特性，就是小时候看的那种百科全书了。下面这本书很特别，我看豆瓣评分也蛮高的，叫做《万物发明指南：时间旅行者生存手册》。它这个书的排版非常神奇，我就是刚开始对这本书感兴趣，但是真正拿到这本书的时候，我没有仔细看的时候，甚至没咋看明白。就是他讲了生活中方方面面的东西，小到一个种子、电磁波谱，就这本书里都有。然后有很多东西就是从0到1的一个 DIY 的过程，以及它的发展发明历史，而且它的形式非常的好玩，所以我看评价就是很多人都说就是看起来很新颖很有趣。突然翻到这个焊接技术这一章，他给你讲什么是焊接。接下来呢，又是一本蒋勋的书，它是蒋勋谈达芬奇。你们也知道我很喜欢达芬奇，他是讲了达芬奇很多有名的作品，比如说岩间圣母啊，然后什么蒙娜丽莎呀，然后自画像啊，还有植物素描啊，他会一张图简单的介绍一下之后，他会给你分析非常多的细节。接下来的一本书，一个很有意思的书，讲设计的，叫《设计时重要的事》，是佐藤卓写的。他讲了非常多的案例，讲到了他们设计中的小细节。接下来这本是这次最大又最精致的一本书。
这个书我当时在书店看到的时候，它是那种摊开展示，我就觉得这个书好棒。但是真正拿到的时候，我发现它还有更棒的。这本书叫做《寻找香槟：一部香槟完全指南》，它是一个这样子的一个盒子，还蛮精致的。哇哦，里面的手绘图真的非常的好看。它介绍了很多香槟的产地，然后香槟的品鉴方法、种植，然后那些有各种各样的照片，还有地图，然后还有它其实有很详细的各种香槟的一些风味啊介绍的。虽然我很少喝酒，但是我可以看书，看了等于喝了。对，它有不同产地介绍了非常多经典的酒。除此之外，它有一个超棒的，虽然我拿出来以后放不回去了，但是不重要，它是在一个信封里面放了特别多好看的地图。真的是，它是就是各种香槟产地的地图。但它这个画风真的我太喜欢，就手账圈人应该很爱吧。就它，我觉得这个当拍照背景是不是极合适？而且喜欢的话也可以贴在墙上，裱在框里，每一张的颜色都不一样。好啦，那这一次的40本书就介绍到这里了，不知道有没有你们种草的？那如果你之后还想看什么视频，也可以欢迎给我留言和弹幕哦。如果你喜欢这个视频，欢迎关注我以及给我1键3连哦。我们下次再见吧，拜拜。